尤其是加了大蒜还有小葱以后更香。你疯了吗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把我抠出来，真不怕被人看到啊？哼，反正现在圣武场也恢复了，我还有什么顾忌的？也是，他们一直都当我是摆设，我为谁啊？愁得我这纹都出来了。哎呦，我的好表妹呀，我就知道你受委屈了，跟哥说说他们怎么气着你了。之前挖斯昏迷，带领女王选的扎希尔我忍了，现在扎希尔也昏迷了，居然选了弗洛提。哦，不过这样对我来说也是个机会，还不错。你说什么？不，是错，大错特错，实在是欺人太甚了。要是哥哥的话，我就把圣云堡倒了，让那群有眼无珠的家伙把肠子都悔青。你要干什么？你只要听我的，哥哥一定帮你讨回公道。你疯了？太开心了。是啊，圣武法终于复苏了。我们赶紧庆祝一下。是啊。你看呐，太好了。好，是好，弗洛提。七千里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这家伙怎么进来的？骗个区区令牌还不简单？如果不想被捣蛋的话，就乖乖把野奴大王给我放出来。喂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在圣云堡里撒野，你胆子也太大了吧。干死港玩偶乐干。我这港玩偶不是不会无法吗？这大家小心，把你这小女王给吓傻了吧。还不快把野奴大王放出来。谢杰里，你怎么能到告玩偶的蛋？他有多大的麻烦你不知道吗？对，我就是知道才带他来的呀。难道你想整个武艺世界都不得安宁吗？我想这都是被你们逼的，还不快把野奴大王给我放出来。狗拳狗拳狗拳
休想从我面前过去。今天就是你的末日，嘎拳吧，胆汁病。喂，你木头吗？干嘛一动不动？我木头人啊。单 C baby girl， 正气赶走下。哎呀，不干。魔法公子，哎呀，魔法公子啊，大哥。可恶！就算你是木头，我现在的怒火也足够把你烧了。Dancing love love， 皮皮姑娘，翡翠没要救，小鬼笑。好弱，我来。Thank you.